有缘人，若您刷到这条影片时，请勿错过，此乃天意之赐，您的财运将如约而至，意外之喜接踵而至，请满怀信心，亲自迎接这份富贵。订阅点赞，给这份福泽一个回应，让财富与健康更加稳固长久。有福之人评论一句接财接好运，为家人和孩子接下这份好运。愿你阖家欢乐，事业顺利，疾病与霉运永远远离你们的生活。今天要分享的内容是生肖马，请留心，你命中的贵人现身了，将助你时来运转，福气满仓。很多属马的朋友最近总感觉生活有点卡，做事总是差一点火候，机会明明就在眼前，却总有一股无形的力量让人踟蹰不前。其实这不是你能力不够，也不是你运气太差，而是因为你命中的那位贵人终于要在最近的这个阶段现身了。这不是迷信，而是命理中一种运气与气场的共振。属马的人一生运势节奏都比较明显，高的时候飞奔如风，低的时候却容易陷入孤军奋战的境地。而现在轮到你重新上场了，而且这一次你不是一个人在战斗。生肖属马的朋友，五行属火，天生性格直率，行动力强，目标感明确，不喜欢拖泥带水。但也正因为这份热情，有时候在决定事情的时候容易被情绪带偏。尤其在过去一段时间，很多属马人会觉得自己的热情仿佛被现实一盆一盆的冷水泼灭，好像怎么做都提不起劲，又或者每一步都不顺利。特别是在事业发展和财务规划上，有种用尽全力却收效平平的无力感。其实从命理角度看，生肖马在2025年整体进入一个由静转动、由弱转强的周期，只不过真正的转机要靠贵人来点燃。什么叫贵人？不是单纯的某个有权有势的人突然帮你解决难题，而是能在你最困顿的时候给你关键一推，指出一条路，或者给你一个机会的人。他可能是一个新认识的朋友，也可能是旧时重逢，甚至可能是原本你不太在意的人，突然之间成为你逆转命运的关键节点。而对属马人来说，这个贵人的气场极可能来自金或土，尤其是在五行属金的流月里，更容易引动贵人能量。比如申月、农历7月、酉月、农历8月这2个阶段，就是你命中贵人最容易现身的时刻。贵人的到来并不是突如其来的幸运，而更像是一种因缘果报的结果。你之前累积下的善缘、人情、努力与信誉，都会在贵人身上产生反弹效应。也许你曾经帮过某人一个小忙，没指望过什么回报；也许你一直在某个岗位默默做事，从不张扬；又或许你在某段失败的合作中依旧保留体面，没有翻脸。现在这些细节都会成为你贵人愿意帮你的理由。命运并不是瞬间的爆发，而是长期伏笔的兑现。从五行来看，属马属火，而金能克火，所以贵人往往在命理上是你的压制者或调节者。你可能会发现，贵人不一定是让你痛快的人，反而可能是那个泼你冷水的人，那个一开始不太看好你的人，甚至那个曾经跟你竞争过的人。但越是让你感到被约束、被管束的人，越可能成为你的转折点，因为他们恰好填补了你性格中的短板。如果你能意识到这一点，并学会放下防备，真正听进去对方的话，真正配合对方的节奏，你就已经踏上了转运的路。在财运方面，贵人的力量同样不容小觑。属马人在过去一段时间的偏财运比较平淡，尤其是高风险投资、炒股、虚拟币等领域，若有涉猎，8成都没能捞到真正的红利。但从2025下半年起，正财与贵人结合的稳定增长趋势开始显现。也就是说，贵人不是直接把钱给你，而是把你引入一个钱生钱的渠道，比如一个合适的合作机会，
一个看似普通却长期盈利的项目，一个你之前不了解的产业或市场领域。如果你愿意放下那种我要一夜暴富的念头，转而专注在贵人引导的路径上，你会发现财富其实一直都在等你，只是你之前没走对路。更关键的是，贵人不仅带来机会，还能帮你化解危机。属马的人一向快节奏，也容易情绪化，在处理人际关系、职场纷争、家庭沟通上有时候会显得冲动，而贵人的出现往往也是在你陷入某个关键误区的时候，为你踩下刹车，避免你冲动犯错。尤其是在涉及财务纠纷、职场纷争或家庭误解等复杂局面时，那个站出来为你说话、为你澄清，甚至愿意担责或调和的人，才是真正命中的贵人。他们不是来锦上添花的，而是在雪中送炭时伸出手的存在。从流年运势来看，生肖马在今年与太岁不犯正冲，但也无六合之助，属于靠自己扛、靠机会赚的格局。不过值得高兴的是，岁中后期起，天德、月德以及地劫等贵人星开始逐步发力，尤其是在农历7月后，这股贵人能量会变得更为明显。你可能突然被一个老朋友推荐进了一个新的圈子，或者老板突然给了你一个从没想过的岗位，甚至原本已经断联的人忽然出现，带着资源或合作机会找上你。这些都不是偶然，而是命中注定。健康方面，贵人能帮你的是心态的调整。属马的人一旦心理郁结，身体就会跟着出问题，特别是头痛、失眠、脾胃不适、上火等症状。贵人也可能是你身边那个经常提醒你作息规律，建议你去运动，或者看你状态不对就主动陪你说话的人。别小看这些日常互动，他们往往就是改变你长期压力堆积的开端。你会发现，贵人并不总是轰轰烈烈的救你于危难，而是以一种持续滋养的方式让你恢复活力，找回方向。感情运方面也是一样，如果你是单身，那贵人可能就是那个介绍你的人，那个第一个带你融入新社交圈的人，或者你未来伴侣本身就是你的贵人星。如果你已有伴侣，那贵人可能是某位长辈、亲友，甚至心理导师，在你们感情出现隔阂时提供了至关重要的建议。总之，在情感领域，贵人不一定出现在你面前，但一定是让你突然明白了什么的人或事件。说到底，贵人不仅是一个人，更是一种能量，一种外力启动内力的引子。属马的你，2025下半年将正式踏入属于你自己的贵人周期，这代表你之前所有的困顿、努力和坚持，都将开始被看见、被回应、被放大。但关键是你要睁大眼睛，去认出贵人的存在。有时候，他们藏得并不明显，需要你用一颗平和的心去感受，放下执念，放慢脚步，放宽心态，才能接得住这份来自命运的馈赠。最后提醒一句，当你感觉突然被点醒了，当你发现那个原本平凡的人突然变得重要了，当你自己也开始慢慢相信也许好运真的来了，那就是你命中贵人已经现身的标志。这个时候别犹豫，跟上节奏，把握每一个看似微小的机会，因为这一次你真的不再孤军奋战，而是被命运之手悄悄推向了一个全新的高峰。你准备好了吗？属马的朋友，属于你的福气满仓，就在这个转弯处。如果您觉得本期视频对您有帮助，别忘了点赞、分享加订阅频道。在接下来的视频将继续揭示几千年生肖文化密码背后所孕育的哪些命运和神秘信息。愿您在未来的发展道路上，每一步都稳健而有力，确保前行的每一步都坚实可靠。